8900吧，很贵哦。现在有在看啊。有。我现在在测试啊，在测它那个画夜间啊，什么都测一下这样。你如果要，我还有一个啊，我那时候买6台。啊？真的假的、啊？哎呀，我自己2台，然后4台是其他人的。所以，嗯，他画音质怎么样？音质很好。哎，还是你戴看。有，可以啊。干，可是它线组只有1组。哦，你再多买1组喇叭就好了，因为他自己去外面买吗？还是买他们家的？他们家的啊。他那个麦克风有2个，一个是软的，没有，这个是粘在那个啊，我知道全罩跟那个半罩的东西。它1根3/4，所以我还要多1根3/4。然后你就带着，然后就扣下来，下面就不用绑。然后你要开蓝牙，要配对，要先配对。没有啊，直接开你手机有没有音乐？没有啊，你要用你的听比较准啊。哦。对，用自己的音乐听比较准。他怎么按搜寻？我先帮你配对。哎呀，你先帮我按搜寻。有听到声音吗？还没有。配对中。有。那现在就开始配对了。这个吗 ？GPD One。哦，这个。对。你要上厕所是不是？我已经上过了，你要上吗？没有。可以走去上。好衰哦。配对成功。我家那边都没下雨，没想到到这边就下雨了。通讯装置连线。然后调大小声是用转的。哪里转？这里手指就前面最前面你说对下面。爱我一辈子。哦。镜头下面就是转。最大音量，最我可大音量，真傻，最大音量。竟忘了问。我觉得你戴起来刚刚好，我戴好像头太大。我先移动到里面好了。好啊。不然这边水是喷进来的。不错呢。还不错啊。那我现在就是在试画质啊，试它跟那个。哎，就他妈的。整个拿进去吗？你家的怎么开？直接拿进去啊，直接拿进去。哦。里面应该没什么在消费的吧？好了，带着皮包。还好呢。不应该穿夏季的啦。没有，这个是冬夏都可以。那是季的。对啊。可是布有透风吗？没有，这没透风。没透风。穿一件短袖，一件卫衣。没有，那我穿一件铺面跟短袖而已。我刚刚是说台北都下雨，因为我们在泸州都没下雨。嗯哼。哎呀，我天气这么好，奇怪，气象不是说下雨吗？一直下雨啊。哎呀，可是我家那边没下。泸州都没下，是吧？我觉得我自己然后一起过来下雨。哎呦。等一下，有雾气啊。会不会吓跑它？没有，没有，喵。没走，这边过。只是一排啊，那就不到路。感觉这猫能也能入声呢。有味道。你家有养狗？你家有养狗？有养2只。嗯哼。哎。不行了，好重。对吧？然后中间这边很好，是这边了。不行了，好重。对啊。